今天这个时尚尖了块牛肚回来，我们来做一个酸萝卜炒牛肚，我们去走哈。我们先把牛肚上面的这个脏东西给它清理干净。再来给它炒下水，加点姜葱、料酒、去腥三件套。这样煮个几分钟，煮透了就把它捞起来。这样炒完水还要清理好粘附在上面那些脏东西，给它扯干净。把它洗干净了，改成小块。盖好刀就把放到高压锅里面煮起，加入姜葱、香料干来些、干辣椒、花椒、料酒，再盖上盖子，上气后压25分钟。今天我们用的这个泡菜是老坛子活泡菜，乳酸菌发酵的，没有加防腐剂的，味道巴适。我们把它倒出来，那个泡菜水我们不要倒了哈，我们瓶瓶装起来，吃完了可以继续泡，也可以起泡菜作为老水，非常的好啊。我们把切成丝丝，还来切些野山椒。小米椒再给它切一些，吃辣的朋友可以多整点。还要切些姜蒜片儿，这个蒜苗我们把它切成节，也可以用一些芹菜。我们牛肚压了25分钟了，差不多了，把它拿出来，用冷水把它冲凉。高压锅一定要把气放完了才能开盖哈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那个油墩儿筷子能把它插透了就可以了，不要煮得太塌了。煮好的牛墩儿我们把它打出来，冷凉了再来把它切成条条。煮好的牛肚也可以把它切来凉拌，也好吃。接下来我们就起锅烧油来炒那个牛肚哈，热锅冷油，最好是用混合油炒更香哈。四成油温，把姜蒜片、鲜花椒放下去炒香，再把那个野山椒、小米椒放下去给它爆一下，接着就把牛肚放下去给它爆炒起来，炒干水分哈。再把我们的酸萝卜给它放下去炒香，酸萝卜炒出来特别的酸爽好吃。我们加一些蚝油、老抽给它调味，把颜色给它调起来，这样把它炒香炒出锅气。再来加入少量的味精、白糖、胡椒粉，翻炒均匀，炒出香味，就把蒜苗放下去，也可以放芹菜节，这样把它炒香了。最后我们再淋上一些锅边醋，解腻增香。这样翻炒均匀了，我们就可以出锅了哈。好吃的酸萝卜炒牛肚就好了，非常的下饭，酸辣开胃，特别巴适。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、关注、收藏起来试一下哟，非常的感谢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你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